资源不好的钓友，之前是野钓不打窝，钓的也不多，现在是打完窝子以后，手机就长中。俺就问钓友一句：你之前不打窝的时候，是不是还能上那么几条鱼？甚至钓到最后越钓越快，还能钓不少鱼。反而这个打了窝以后哎呀，等半天都没口。关于这个打窝的点从来没有跟你说，为啥呀？把这个说了，你不打窝，这些窝要卖给谁去？你打窝不打窝，你要分这个情况去看。你比方说钓这个流水，你打窝它也定不住。再有一个，你钓的时间短，你又钓2个小时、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你打这么一大滩窝，这个鱼它怎么吃你钩子上2个饵吗？再一个，你如果说资源不好，你把这个窝多打一点，这个鱼它不会故意去吃你钩子上那2个饵料的，它只是窝料吃饱了。你说你打窝干啥嘛？要是资源不好的地方，特别是在这个秋季，你就边钓边诱就行了，甚至你往这个拉饵里面加这个10%、15%的酒米就够了。想提高一下诱鱼速度，再想把鱼诱的多一点，你就加点拉丝粉，然后加点这个虾粉，把这个饵团拉的大大的，比啥都强。